剪辑的时候发现只导入一张照片太平平无奇了，没有思路的我不小心点了下面这个图片设计，手一滑点了智能设计，不小心点了参考图，手一滑导入这张平平无奇的照片，又在下边输入了自己的想法，点发送，你吃个苹果的功夫，图片就生成好了。这也是继图片 Seed 4.0 模型后新接入的营销海报专属的 Dreampost 模型和一句话改图的 Agent 能力，能够精准修改我们想要的图片。除了能做视频，现在也能做图，一站式创作太全面了。等一下，忘记告诉你了，现在 PC 端也能使用这个功能了，和手机上是一样的操作。我们选择喜欢的导出，然后把刚刚做好的图片添加到剪辑，添加上一首喜欢的音乐，把图片拉长和音乐对齐，不小心点了画中画，添加了一段飘雪素材，手滑点了混合模式，选择了绿色，不小心又点了特效，选择了模糊开幕特效。此时我惊奇地发现，我竟然学会了百万大佬们都在做的氛围感飘雪慢动作。